中广报道广播网，亲爱的朋友，今晚就开始来进行咱这礼拜的健康顾问的时间。我是陈美姬，也谢谢李生普李医师在这段时间拢来定定甲大家朋友提供真好的这个健康方面的知识随时在甲咱提醒。李医师已经来到咱现场李医师你好。美芝小姐好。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特别看到李医师大家好再好。大家都很好，大家要很好，要很好呢人生里面只有一个人好不了，然后地球只有一个人活是没有意义的真寂寞。所以说，咱不管在什么时候，众生的健康、众生的利益，就是咱的利益。所以。大家对这个目前来讲对整个地球的这个叫做用很多科学家也在用心啦所有的政治家啦什么一般的老百姓拢有开始有这个这个觉醒。爱救地球，因为咱是拢地球是互咱破坏去的因为科学性发达，科学发达呢的结果呢会当种地球要种石油，会使种几啊千兆。对啊。所以讲，这个人高空中呢，不但有飞机在飞有迄个做什么在卫星啦所以我们这个地球呢，因为地球实际上甲太阳系甲宇宙，这拢是一个温度效应甲磁力效应，伫咧要做迄个啦，伫咧要做运转啦，运作啦。所以讲，这个温度效应呢，人已经会当左右地球的这个气候看那地球看面顶看有几亿上亿的车辆伫咧驶对啊。地球内底这个叫做这个能源什么亚素啦、石油啦、一直开发铀啦只要能够拿得到的尽量得甲开发得甲挖起来老爸老母的钱挖到要空去所以即马我会记得这个救地球这3字那就这几年来是相当提起大家爱注意美国迄个叫做川普总统迄个高尔那个非常的去他是说他选不上都是变成护地球的大使其实当然他讲的也会有一点夸大，不过这个是好事了所以说这个夸大呢是让人家更提醒说不要咱爱关心地球北极熊你要无地大做迄个冰拢油了冰是冰一个油可能咱你还开始温度咧上升海水咧上升，威尼斯你要沉去是啊。所以讲人类的这个科学发达，当然科学发达把我们这个地球的我们这个人力这无限的扩张，就是讲你看刚才这个发电啦还是讲车辆啦还是讲在各种这叫做干扰到地球气候的事情做很多。你看最近这几年刚才大地震啦做这个叫做海啸啦有的干旱有的做水灾其实很多人说地球气候反常其实为什么会反常为什么它会不反常呢？是不是咱个糟蹋了伤厉害？你是要哪叫伊卖反常呢？迄是讲迄阵马上有这科学家爱救地球的人伫咧呼吁。那无这阵哪有地看到什么狮啦、虎啦、犀牛啦，还是讲这比较像海里面的鲸鱼啦、鲨鱼啦，这全部都被人抓光了嘛。因为因为人这个欲望是无穷的，而且人的这种能力已经达到了，那要抬动物已经比上帝更加强比撒旦更加勇所以讲人类的这种能力越强，将来你要越谦虚，要越懂得。我们是已经有一部分已经取代上帝，但有一部分已经取代这个地球的主人。那你
要怎么样？要越谦虚的来对待。为什么呢？美国的这个人吼，看起来，因遐应该是大家拢有穿啦啥。其实伊为什么呢？迄样较有礼貌？因为你无礼貌的时阵啊，是上容易中枪的。人若去我外里就听我甲你讲。查某的嘛，对查某嘛是女权嘛是会直直较悬个。为什么？以前是查甫的拳头较大了，体力较好，定咧用迄武力讲要甲征服女人吼。拢新派啊，是迄落。即摆无啊咧，即摆是，即摆女人嘛是甲男人比较强的，一个手指边界你就变这就无去啊咧吼。所以说，越来，因为你越没有权威，那你就要变成怎么样？要变成礼貌，要变成用亲和的，用德的，用道德的，用那种爱的哈。你就要变成礼貌了。所以美国人啦，小可要甲你为啊身躯边讲话 ，excuse me 哈。对啊，其实是他们，其实是他们，这是一种礼貌啊。这个礼貌是怎么样？为什么会越来越有礼貌呢？因为蛮横啦，还是讲在恶势力啦哈，其实是容易被消灭的。你当然这段真侪所在，也是有真侪这恶。其实你若讲全民拢有像美国安尼，你讲黑帮啦啥物你若要想要欺负人，你就很容易被打枪。即摆咱是台湾是讲像讲有诶有诶无，大家拢犯法的人有啊，无犯法的人无。是讲，所以咱对地球，咱应该爱，因为你有武力啊，是应该爱用这个叫做爱心来关心地球。地球的气候变化是绝对跟咱人的使用这个使用这个能源有关系啊。你虽然是讲我今日开车开较大台啦，开较迄落啦较拍啦吼，你有钱啊吼。但是有钱嘛爱小心，像讲我有当时啊，去做去咧拍球啦、运动耍啦，去小便啦，啥先洗手，洗好咧，用一张卫生纸摕好一张卫生纸，咱个小等咧，搁刷，再搁就迄张搁用用，搁才单掉。是。其实卖浪费啦，欠一张卫生纸无啥，不过咧1亿人欠一张卫生纸就1亿张啊。1亿张啊，10亿人咧。1亿摆偌济，1亿摆就变做，所以有的人足济一摆3、4张、4、5张，当然我有钱我会使用咧，但是你要考虑讲，这个就是我们有没有发自于内心，去爱护咱的地球，关心地球，关心别人的健康。咱不是干那关心家己的健康，有的人即摆大家拢住伫公寓啊，住伫公寓嘛是安尼，溜啊咧，厝边头尾咧。安尼吵来吵去，咱这个人，你惊人吵，别人嘛惊你吵，所以这就是讲，你有随时警惕自己，安尼就是一个，救地球，是讲，互咱家己的整个环境会变好。所以地球在变坏，地球在糟蹋咱，不是咱。因不是伊咧糟蹋咱，是咱去糟蹋着地球，地球反扑了所以讲，你看8级的第8点几级的地震，那个真的是非常威力非常强大而且大陆你看迄干旱的所在，有迄科幻的吼，迄根本就迄落看咱即摆县府为例，空中的。对啊，迄个沙尘暴，沙尘暴，为大陆飞来到咱遮。对啊，大陆要送一寡钱来，跟他送一寡这沙尘暴来，伊嘛无法度放者。伊嘛无法度。你知影咱台湾这有几个医生西医啊，组一团去大陆咧救这沙尘暴。伊是安怎做？你知？去大陆去，即摆因咧开发迄个沙漠的所在用咧抗，迄个较上盖能够抗迄个干旱的植物因即摆迄个种铺地衣伫种，已经种足多啊啦，算1000家以上的但是当然对沙漠来讲，迄是算少啦。不过你有一个开始救火
将来越扩散越大。我那天我有一天听他们来我们扶轮社演讲，我觉得很感动，因为他是我们也是台湾慈济的，也是台湾的有一些西医他们安尼去啊，迄时枕头是热啊，日是热啊，暗时是寒啊，佮干旱佮无水他们在那里刻苦奋斗来做这样的代志，我感觉这是对我内心上是非常尊敬甲迄落。因即摆种起来迄物件变做一种的茶啦，迄叶会当搬做茶所以他们当地的人已经有投入努力在做这个事。我相信我们地球其实是众人的啦。像讲你看沙尘暴为大陆飞来到咱遮，你讲有法度讲，干那我家一个迄个承受这个歹处，大家拢中对，嘿啊！但是你爱顾你的身体，你若身体较好。沙尘暴来是小可呢，喘气小可较感觉较怪尔若较严重，气管较歹，还是讲鼻腔较过敏的，皮肤较过敏的，就变血骨啦，变气喘啦，变所以讲我们地球的温度变化，会影响我们整个人类的生活居住品质，但李医师过30多年前就一直在教你们体内的温度变化呢。中医是在讲究这个气化学，中医是很讲究这个气。那么体内的温度变化呢，就是让你提早生病，让你身体。所以有当时讲，我白啉冰啦，我白啉什么饮料啊，啥就我啉的时都无感觉。当然啦，那才讲沙尘暴拄啊好一半摆沙尘暴无啥啦，过就好啊你若长期沙尘暴，你笼在这沙尘暴之下，你的整个身体的健康啊、细胞啦，都受到很大的损伤的时阵，你就感觉有啥？我等下来讲，你肚子里面温度要安定你的营养，你的体内这个燃烧值才会健康啊，所以你吃落的营养。一定要发酵、分解、燃烧、电解，这讲几啊遍嘛是搁讲啦但是呢，你要想讲，这个过程就是你健康的这个基本的这个要领，是基本的原则。所以体内温度是相当体的重要。体内温度是你家己咧做主，你就是你的身躯的上帝。所以温度伤低其实。温度你向降低了，你的心脏血管收缩，你的外表，你的体内阳气也衰退，你也对以后你也变做，你若发现你有过敏啊、过拍甲像流鼻水、容易感冒、体温无够，还是讲人佫肥胖啊，心脏佫呼吸困难，这拢是你家己黑白食引起的。这拢是你绝对你过去，不管你几年前安怎，你饮食。不正常所以导致你的身躯内底这个气化的这个能力歹去，搁在你已经歹去了，你搁袂晓要甲伊调整倒转来，袂晓要甲伊要运气啦，要甲伊吐纳啦，要甲伊互伊规身躯的这个气化搁恢复正常起来，安尼，所以你一定是这个，虽然你是受害人，但是你是害自己的受害人。没有别人去害你饮食温度这是你家己咧，家己受害嘛是家己咧做主有的囡仔拢父母甲伊讲安尼拢无咧听啦有啦，有的小孩子来我甲伊讲这个原理，讲你腹肚内底你若温度降低，你的心脏血管就会收缩你会向食冷的，你营养的发酵燃烧就会歹你体内散热能力就歹身躯就变做阴性体质。所以真侪病人就是讲无了解这个重要性。是我咧感觉讲，李医师伫咱节目中嘛，一再咧讲起着讲体内温度的重要不过我是感觉讲，即马外口迄个，若是到寒天嘛，我共款安尼我看人你买去冷饮嘛参冰无？要参冰无？对哇寒天嘛是啉到冷叽叽安尼嘿。其实我是感觉讲。
其实李医师的话吼，你会当好好甲捡起来，而且爱真正去参考一下啊。有的人真正饼食伤济。你若破病的时，就会想着我啦。这会知影讲我甲你讲，你都无咧甲。所以哦，李医师一直咧提醒大家吼，咱这个腹内的温度真重要，吼。这腹内温度绝对唔通讲用。所有的腹内营养化学都是甲温度温度嘿，你温度那个降低落去都无效啊啦，嘿，都已经失去啊，嘿，影响到啊哈，是。好啦，今日你讲这重点吼，提供互听众朋友啊，其实喏，人的健康真重要啊。若是讲对健康方面有什么问题，你做里边客气哈。咱的健康顾问专线是27719760，27719769，就请各位边客气多多使用咯。也谢谢李生普李医师，谢谢李医师，谢谢。